在上海，因为疫情的封控啊，发生了很多有意思的事情啊。这个点着蚊香，枕着异味，听着雨声，睡着躺椅啊，这是李春桥最近五天四夜都一直生活的场景啊。这是他当保洁员啊以来最难熬的几天啊。怎么回事呢？是这位保洁员呢，负责凤城三村的啊西小区的这个公共厕所，结果小区突然被封控管理，而部分居民楼又没有卫生设施啊，如厕需求告急。为了居民大白和志愿者能够解燃眉之急，他一连在公厕里面睡了四个晚上啊，为公厕正常开放，他也成了逆行者啊。这个小区呢是一个老旧小区，有两栋居民楼是没有卫生间的，因此小区里面设了这么一座厕所，公共厕所。3月17号小区突然进行封控管理，李春桥也被关在了里面啊。所以他那天早上准备去上班，到小区门口的时候，保安说你进了就出不去了啊。所以李春桥跟公司打电话商量之后，为了公厕的正常开放，他还是毅然逆行啊，进入了小区啊，真的是非常的这个伟大，我觉得应该是可以这样去形容了，确实是很难得的事情。你看这公厕上有一个涂鸦啊 ，I love 上海，我爱上海，确实是非常漂亮。而这么一个漂亮的地方呢，也记录了一个漂亮人的这么一个难忘的经历啊。事实上，在上海来讲，这样的小区，这样的公厕，应该是不少的。而生活在这个小厕公厕里面啊，这么长时间，确实也是做出了极大的奉献。这就是凤城三村这个公共厕所啊，这是它的这个街景。那我们看到这儿有一个小房间啊，这个管理员就住在这个房间里啊，吃饭的碗也在这儿啊，这是厕所的门。当然这旁边还有一个能够管理的房间啊，不知道这是不是这个房间能够进去能睡一觉是吧啊。你看这个小区就是这么一个旧的，比较旧的这么一个小区啊，这些房子应该是老公房了啊。你看这是公厕的门啊，我们可以走到这个角度来啊，这边有不少垃圾啊，别人收垃圾还堆放在这儿，但是这应该是比较久远的这个图片了，所以我们真正能够看到的这个从这边来看啊，你看这个涂鸦，这幅画还没画上去呢啊，这个时候当时还没画上去，但是现在应该是有了啊，所以这样一个居民楼里面，我估计他说的两栋没有厕所的楼应该就是这两栋楼了啊，这两栋楼，因为后面楼应该这种90年代的老公房的话应该是没问题的，有厕所啊，这种房子就不知道年代了，可能50年代60年代不知道什么时候建的房子，它居然没有厕所啊，这个公厕啊来缓解这个问题。所以在这样的一个小区生活，有这样的逆行者呢这个让这个大家能够得到这样的一个疫情期间的方便啊，方便的方便啊。那凤城三村小区在上海来讲，这样一个老旧的啊杨浦这个区域啊，所以生活在这里的人呢，也同样现在正在经历浦西的4天集中隔离管控。在这样的一个时候，我们也蛮牵挂的啊，这两栋楼的人上厕所是不是也方便？